噜噜，看阿噜噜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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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看阿噜噜，阿噜噜，快点，阿噜噜啊，这边不是啦，跟他啦，跟他说看，阿噜噜，坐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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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坐好，坐下，坐好，你刚才可以吃，好乖啊，是，好乖，好乖，你不要不屑哦，我手，阿噜噜，我手啊，阿噜噜，摸摸，阿噜噜。阿噜啦，他实在对陌生狗没兴趣的感觉。对狗，你有这么的那个吗？他都没什么兴趣哎，完全，就是说完全忽视。对啊，这样也好。完全对狗没什么兴趣。我先讲，我先走到那里。啊，别人别走。当甜甜遇到了小狗的时候，会有什么反应？小狗不